但你要計夠每個錯漏，像挖空心思也不足夠，何不回頭，回到當天放你走。知不知你在濫用我的惻隱？當我越來越沉迷，像毒癮。外界很多傳聞，說你有數段熱源藏在我附近，最終只恐怕侮辱我的身份。蒙着耳朵，雙手不准抖震，很快便忘記了，忘記這段人生。